大熊猫有领地吗？因为大熊猫是一种独居的动物，有自己的领地。通常每只大熊猫的领地在3平方公里以上。大熊猫要确定自己的领地及范围的话，就需要把自己的肛周腺分泌物、尿液或者是粪便遗留在领地的四周，比如说石头上树木上肛周腺分泌物和尿液和粪便都有大熊猫本身独特的气味，特别是肛周腺分泌物里面含有大熊猫本身的化学物质，比如大熊猫的性别、发情情况，还有身体状况等通讯物质。因为大熊猫有非常发达的嗅觉系统，凭借灵敏的嗅觉，大熊猫就可以识别大熊猫的领地了。由于大熊猫肛周腺分泌物、尿液和粪便的化学通讯物质在空气中只停留一段时间，所以我们常常发现大熊猫有巡视自己领地的行为，从而留下自己新的化学物质，以便其他熊猫的识别。